吗？戴上帽子跟口罩，药局老板娘头低到不能再低，不发一语。接下来她要到地检署接受检方调查。位在台南大同路上的大爱药局被周刊爆料掌握百万个口罩资源，还在半个多月内大赚3000万。消保官隔天马上登门搜索，药局也直接被拉起封锁线。不过一早消保官搜索的时候，被指控的老板娘虽然全程都有配合，但要什么资料几乎都拿不出来。老板声音没有，我们是，不然怎么会去跟你药局来订这个20-30万的口罩？这个是好朋友。有人一口气订了20-30盒，虽然他一直强调这都是政府征收口罩到4月30之后才可能出货，也不保证有，但对于民众订购的资料，老板娘怎么也拿不出来。五月份预购的啊，大姐哪来的口罩啊？那我请教一下，预购的部分有客人跟你预购的那个？没有本子啊，因为完全都没有人要订，完全就是你写的，根本就没有人可以打电话，我们没有办法打电话。是你这样子的说法，其实是不符合逻辑啊。这说法让消保官也直呼这逻辑真的很奇怪。不过周刊也爆料，他见到上门的客人带了60万元的3克拉钻戒，还有20多万元的名表时，马上说楼上就有1000个口罩，还炫耀自己的订单源源不绝，从5000个到50万个都能提供。现场并未发现大量口罩囤积，但承办人员已经把这个口罩的进销货凭证加以扣案，并且将诚信负责人带回侦讯。尽管当下没有搜出有口罩囤货的情形，药局老板娘也被检方带回侦查，将要查明她的进货来源以及有没有哄抬价格的情形，厘清案情始末。记者赖冠璋台南报道。